之前一直有传言 Lamborghini 要进军 SUV 市场，而这台在2012年发表的 SUV 概念车虽然让人印象深刻，但却迟迟没有后续进展。不过现在终于证实 Lamborghini 确定跨足 SUV 市场。 Automobili Lamborghini Stefan Winkelmann。 Lamborghini SUV 车款预计会在三年内上市，这将使他们的汽车年产量增加一倍左右。Lamborghini 计划年产3000台车，为此也将扩增厂房，增加500个职缺。除了呼啸跑道的超跑精神， Lamborghini 将要用 SUV 形象与大家见面。